成立满42周年的西区扶轮社，伫个现任社长宣耀斌的带领，包括前后任的社长、秘书甲侪位社友，上午伫个议员蔡淑惠的主持，总共捐赠15万的善款，予西区的协进甲北区的立林国小清寒学童，由2校的校长王念慈甲王富梅代表接收，并且回敬感谢状。我们很感谢我们台南市西区扶轮社，它已经延续了将近20年，持续捐赠我们西区、北区的国小哈。那今年我们一直长期以来将近20年，协进国小是我们最主要的一个捐赠的一个学校。那我们今年因为我们有一些我们的社员哈，我们的前社长他是立人国小毕业，所以立人国小在这1、2年也是我们西区扶轮社一个关心的一个学校之一哈。那今年捐赠给我们协进国小有29位学童，在立人国小有21位学童，每一位学童都有3000块的奖助学金。我们期许说学童能够努力的向学哈。希望在未来你们长大以后，如果有一天一样很有成就，就可以帮助比较弱势的人，然后这是我们的想法。希望在今天这个活动中间，这个活动能给各位鼓舞、鼓励。议员蔡淑惠表示，西区扶轮社的社员拢是来自各行各业的精英，伫个事业有成以后回馈社会。20当前，透过议员洪玉凤的媒合，帮助西区的国小学童。近年来更加扩展到北区的立林国小。议员希望这项的善行会用持续发光，并且向下来扎根。台南新闻引根采访报道。